周深新歌收听人数破亿，50首歌414次上榜。腾讯音乐在发布了2022年音乐榜年度榜单后，发布了周深2022年个人成绩单，成绩斐然。根据年度榜，周深2022全年新歌收听人数破亿，并且凭借50首歌曲、414次的上榜表现，保持有你榜多项纪录。其中《花开忘忧》以9连冠的成绩，成为连冠次数最多歌曲。《花开忘忧》、《光字片》、《My Only》、《余情》4首歌曲拿下有你榜年度10大歌曲，《念归去》拿下年度国风歌曲 Top 一，《重生》和《请带着浪漫远航》获得年度动漫 OST 第1、2名，《很高兴遇见你》获得年度游戏歌曲 Top 一，更有5首歌冲进年度10大电影 OST， 分别第2、3、4、5、8名。6首歌冲进年度10大剧集 OST， 分别是2、3、4、6、7、10名。在年度推广曲中，美美、奇遇乐章、最珍贵的你霸占前五。年度公益歌曲中，奔向你、田埂、五月风分获第1、3名。在年度社交电台传唱热度等均有良好表现。周深也获得腾讯音乐有你榜年度歌手上榜，在歌曲最多歌手，再次恭喜周深。